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0月31日表示，美国将支持台湾对抗中共的侵略。美国驻台协会负责人孙小雅也在台北举行的记者会上声明，美国希望加深与台湾的关系，并将努力对抗北京的恶意影响。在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10月27日接受美国有线电视网的采访中，对外证实有美军驻台。CNN 之后透露，美军从2018年的10人增加到今年的32人驻台。台湾联合报10月30日报道，美军陆战队特战人员以协训交流名义来台，协助中华民国海军陆战队训练。美国今年针对台湾首度成立特战合作组，特战合作组每队约10人，领队是少校，每梯次驻台半年，每半年轮替一次。今年初来台湾是第一梯队，教授中华民国海军陆战队特战突击艇战技，因首度实施，因此以专家交流名义抵台，以后将形成美军在台的常驻部队。台湾与美军一直都有合作，其中中华民国陆军航空特战指挥部与美国陆军绿扁帽特种部队在台湾古开山区每年均有互动操演，陆军两栖营、陆战侦搜大队与美国海豹部队每年则会在澎湖水域举行闪光操演。美军均派遣完整建制编组来台，由美军担任教官，指导台特战部队实施各项在陆域与水域最新反恐特战作为训练等，如在古关、合欢山区举行的互动操演。美军派遣来台的是一个完整的陆军绿扁帽特战分队，约12至14人，但属短期驻训。中华民国国防部28日公布最新采购决标公告，空军司令部已与美国签署导弹地面支持装备器材2号订单，主要为强化爱国者3导弹系统地面装备妥善率，维持该导弹追瞄拦截敌对目标的精准度。美国出售爱国者3防空导弹系统，内容涵盖许多不同种类及层次的军售项目，除了出售导弹外，还会另外签署导弹技术支持、地面支持装备维修以及导弹借零售期回美维修等不同合约。台美这项针对爱国者3的采购合约是今年8月31日以来的第2份合约。这位官员透露，8月31日台美签署导弹地面支持装备维修合约时，金额为14亿元新台币。28日公布的第2号订单金额近10亿元，两者合计达24亿元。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0月31日在 CNN 国情咨文节目中表示，美国将支持台湾对抗中共的侵略，这是回应有关总统拜登10月21日在美国马里兰首府巴尔的摩参加 CNN 新闻类节目市民大会上的美国将保护台湾的话题。他还对中国采取的一系列破坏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违背我们以及我们的盟友和伙伴价值观和利益的行动表示担忧，其中涉及人权、新疆、西藏、香港、东海、南海和台湾。10月29日，美驻台协会负责人孙小雅也在台北举行首次的记者会上声明，美国希望加深与台湾的关系，并将努力对抗北京的恶意影响。